新手也绝不失败的小蛋糕配方。里面的气孔非常的绵密，而且不会干哈。其实蜂蜜呢，算是一个很好的天然保湿剂哈。这一步其实很重要，倒是不要省略了哦。拌的这个过程略有不匀，真的无所谓，但是过筛会导致我们成品的粗细度。其实这样子的一个基础的蛋糕体啊，真的可以有很多种不同的变化，比如说可可脂啊，取代那个油脂，甚至我也看过在日本有一个配方味噌。假的。再来，针对烘焙新手的小诀窍哈，它可以帮助我们蛋白维持它的稳定性哈。帮我记住135这个数字，它是属于低温烘烤的方式，它比较不会塌陷，你也比较不会失败。这样子的一个杯子蛋糕，里面的气孔非常的绵密，而且不会干哈。